各方面条件呢，包括学历啊，都非常好，是一个很强的竞争对手。我觉得你的这个选手啊，真的是多才多艺，就是特别基本素质特别好。我有点担心我的这个选手，虽然多才多智，这是个素质，但岗位还是要去讲他的专精，所以他后面的岗位的 PK 才是关键。对，那你现在在工作吗？我现在没有在工作，之前有几段实习的经历。最近的一段实习经历是在联想总部，然后做供应链数据支持专员。你有想过走媒体的道路？什么主持人呢？艺人呢？这种我觉得我还是资历不够吧，就是不是科班出身的，不专业的事情咱们最好还是别干。所以你愿意把这些东西放下，去做一份市场的工作？那些东西本来就是年轻的时候我觉得好玩，可以尝试一下，都算作业余爱好吧，还是要回归正业。你有听说过一句说青春不用的话过期会作废的？我觉得我青春已经就是用过了呀，就该有的一些风风光光的光鲜亮丽的事儿我也都干过了。王蓉，你是在这个场上第一次被涂老师左绕右绕，左引右引诱，就是纹丝不动的一个人，真的是不容易啊！我觉得涂老师绕的挺苦的，你看。我什么绕的挺苦的？我就是想问问他。不是，其他选手经常被他带到沟里，你知道吧？就一带就找不着。今天是想死是吧你？啊，我咋绕来绕去了？浩洋，你是最近好多期以来第一次这么支持一个选手，人家就从来没听过这样的。对啊，我觉得第一，我看到他的简历啊，再加上他一上来，我觉得他会是一个特别高傲的人，你知道吧？我觉得我上来就想批评几句，结果他从头到尾都是谦虚。浩洋，那个，因为我是选择他是有考虑的哈。你觉得以你的审美，你觉得王蓉是一朵什么样的花？女人如花？我觉得她是一朵兰花。好，因为他不像牡丹一样说，哎，我热血啊，怒放啊，我就把别人的风头都抢掉了。他不是的，他可以去隐藏自己，不断的放着幽香，然后呢，让懂的人去吸引。好，王蓉同学，你认为你是什么花？我认为，我是一只梅花吧，温柔坚定。回答的好。 你背错了。你给他什么词儿来让我听听？我是跟他说，如果女人如花的话，你在这个场上要变成一朵棉花。坚定勇敢简单温暖，就赢了。石头哥，杨总，这次我觉得王蓉定位比你还准。为什么呢？他有这么多的才艺，有些还不错，那都是苦练出来的。你不懂厉总，梅花定位比咱俩都好。我尤其觉得他那句话说的还可以，他说我的青春已经用过了，那些出名的事儿、灯光下的事儿我也都干过了，也就那样。他如果能够把这事儿看得这么轻的话，相信他做这份工作还会比较踏实。那我就问一下，你要求的薪资多少？我要求的薪资，其实刚才那个石头老师跟我说让我说5K 加，但我还是想给自己提升一点，6K 加。啊，为什么不听石头老师的话呢？因为，哎呀，还是得有点自己的想法嘛。对，不是你刚才你一直上来都很自然的，怎么突然之间来这么一下子呀？这不是你风格啊！平时跟人交流是不是给大家一点惊喜？我发现他有亦正亦邪，就正的能很坦然的说，邪的那种女人的妩媚，我的天哪，这是一个很厉害的女人。妩媚那件事稍微有点过了，撒娇那件事会显得小白了。对。那王蓉，我告诉你，刚才那个非常的减分，为什么呢？因为刚刚厉浩洋刚刚表现出来对他的欣赏跟喜欢，他马上来谈价格了。而现在为止，你觉得大家还没有看到他真实的能力的时候，他瞬间因为一个男性的欣赏迅速提升身价，我觉得这个是逻辑是错的。马瑞，我觉得不是因为李浩洋，应该是因为自己吧。哎，但是状态不对的，因为这个环节，我觉得在这个时机提这个点是错的。他应该本身上场之前，他心里他开的是8000，对，然后哥叫他开5000，他说他心里可能想，我觉得5000低了点，所以我到6000，对吗？对，我觉得8000低估了，就凭石头哥给他定位了棉花这么好的一个说辞，他现场故意抛弃不用，我相信不是他不弃的，他说自己是梅花，就是因为他想表现自己的见解和看法，而且呢又特别准。我们来听一下当事人自己的回复，就是我觉得马老师那样理解，其实也就我能理解，
但是其实我真实想法还是跟赵总说的是一样的。啊，我觉得你提1000块钱没问题。你突然之间嗲那么一下，哎呦，真是给我是惊吓的。是的。6000有地域限制没有？地域限制最好是北京，因为家里在北京，然后我想着以后照顾父母也方便一点。你要的是实习岗还是正式岗？正岗，正岗，我是应届生。来吧，哥们儿，小本上都记了这姑娘一些什么问题啊？第一个，她多才多艺，一台晚会有她就够了。我个人觉得，她应该去带动一些其他无法表现自己的人，去提高那些人，而不是你觉得太喜欢抢，就是我希望他应该成为一个衬托别人的人。然后我觉得他既然跟德纲老师合作过，我觉得其实德云社的很多岗位也很适合他，比如说帮他们去安排一些行程啊，去帮他们去做一些活动啊，我感觉这个会更适合他啊。我当时就觉得特别无厘头，你知道吧，莫名其妙就被分配到德云社去了，然后当时就觉得、哎、挺逗的。郑宇啊，你前面的评价其实还蛮中肯的，而且甚至有一些犀利，我觉得对你蛮有好感。但最后一个呢特别减分，因为你最后一个其实是有嘲讽意义在里边的。没有没有，我觉得浩洋你说的不对，我不觉得不是嘲讽，他是天然的本能的作为一个男性认为这样的一个年轻女性应该去做助理。我完全不同意，我助理是刚刚他说出来的，他刚才听话听音，我觉得意思是他甚至有点配不上在座的企业家，而你就去个德云社随便做个什么职位，什么职位都行。是的，他当时不是说助理。你们看一下真宇的那个简历，他之前有6年只是在做装修，自己创业，他知道要把握机会有多难，他未必是在嘲讽，他是有一点点自卑。我们来听一下当事人，就刚才他说让你去德云社那事儿，你心里咯噔一下，你想什么呢？这个时候我想引用一句我导师的名言，不与别人争是非，只与时间抢未来。而且看见导师笑的啊，你导师满口金句你都给背下来了是吗？那是啊。行，挺好的啊。来，你们俩换一下位置，你也在小本上记下你好所有的怨恨。对不起。哎，我们刚才猜说你心里可能会有一点点打鼓，可能觉得赢不了他，是这样吗？首先我并不认为行政助理这个岗位有多么低。我来到这个平台就是想为自己争取一个机会啊。你曾经6000公里骑行？我骑行到拉萨。啊，你说一下在这一路的过程当中遇到的最大的危险。最大的危险是我们在那个盘山道骑行的时候，可能随时会有石头掉下来砸到我们。啊，那你为什么要面临这重重困难还要骑行去呢？想告别原来那种生活状态，我想活出自己的人生价值。你原来的生活状态很不好吗？我是2006年至2012年做的是健身行业，那么我从私人教练到销售经理，到拓展经理，到运营经理，到总经理助理，我是从所有的岗位爬过去的。所以你认为你的性格还有你的经历在做市场拓展上面最大的优势是什么？我很踏实，我会通过自己的时间去了解公司所有的东西，然后把公司引领到某一个方向。你要求薪资多少？10000加吧。你可比他高出了4000呢。郑云，你自己评价一下你跟这个王蓉的这个表现，你们俩谁更好一些？他比我的表现好。那你的报价又比他高，这个怎么解释呢？我觉得我需要生活。你特别要面子吗？没有。我觉得你特别要面子。其实说句平心而论的话，我觉得在第一环节其实你比他表现好，因为在一场绚烂的华丽的东西过去之后，我发现你挺实在的。谢谢。你要求薪资多少？你调不调你自己随便。3000几吧。啊，3000几？又变成了3000几？这个又太不客观。大起大落嘞！问问你导师。这个没听我的。那去查一下。那样吧，那个，我真的是左右不了，左右不了你的选择。他真要面子。对，我开始说他要10000是因为太过要面子，他马上就这个把这个价格压到3000，索性我就不要面子。不要走极端。首先，我觉得你是有工作能力的，而且你关于市场拓展这一块
你一到现在为止都没有讲，这是你最大的失误。而且关于薪酬方面，你上一次工作的薪酬是8000底薪，如果咱们要对自己有信心的话，我觉得叫8000是合理的，而不是说10000一下子转到3000，这个其实对你来说走极端并不是件好事。来，我们来听一下这个女生本子上都记了一些什么。首先我觉得他刚开始还在纠结什么助理的那个事儿，就有点，你看他最后自己想展示自己最优秀的地方都没有时间了，就有一点浪费自己展示时间。然后就是给我的感觉，他整个人的这个工作方式体现的比较软，没有那种销售的冲击力。因为你有，对，我还真有。其实我在银行实习过，然后我是做这个信贷金融业务，30个工作日我成功做出了2户。对于一个实习生而言，我觉得这个是能拿得出手的一个成绩。然后就是他刚才还说了一句话，就让我印象特别深刻。他说我是一个很踏实的人，我想用我这份踏实就是了解公司所有东西再把它推给别人。我觉得这个是我不敢苟同，因为我觉得市场拓展，什么是市场？市场就是用户。拓展我们要做的是要去了解，了解用户，了解人群，了解人群的共性和群组的差异，然后我们要再往深里去了解他们的需求，了解产品的需求，安抚缺口。你稍等一下啊。哎，蔡正宇，你听这个小女生刚才说的这么一大段，你心里啥感受？就是我给大家，我不是说真实能力啊，我就说如果你来说，你觉得你能说得比她专业吗？我觉得我不输给别人。行，来，最后第一轮在选择之前，你们俩面对面，好，各自说一句特别有自信的话，来给对方做一次自己的职场宣言。谁先说？那我先来吧。我特别喜欢的一本书叫《写在身体上》，它里面有一句话叫做你在冒什么样的险就意味着你在意什么。我今天来到这个节目就是要冒这样一个险，然后去争取我属于我的一个职位。他会不会比我更需要这份工作？我当时心里特别纠结，如果说真的就战胜他了，挺于心不忍的。但是我一想，这毕竟也是我的一个需求嘛，来这儿就是为了求职的，所以我不能输，我就是还是很坚定的目光杀死他这种状态。其实孩子，你好好干吧。我有很多之前的光环，我只是不想太过的表露出来。无论今天成功与否，如果我失败了，我会祝福你。我也会祝福你。谢谢。在各位企业家选之前啊，我给郑宇拉拉票。他在健身行业从基层开始做市场拓展，一直做到了一个相对来说比较高的职位。其实他有实战能力和工作经验的，大家多关注这一点。王蓉啊，后面只讲一件事儿，就是你要成为这个企业的小小 CGO， 告诉大家为什么是 CGO。因为 CMO 更注重的是存量，然后 CGO 更注重的是增量。我想做这个能产生增长的这一部分。啊，这又没背对是吧？好，在第一轮选择之前再确认一下，你是6000，你是多少？一样吗？又变了。10000变3，3变6。好，行，来，如果对两个人都不感兴趣，请灭灯。第一轮选择徐国林。哎，还有是3盏灯。天生我有才。王蓉是跳舞是吧？来。是还是小姑娘在跳舞，对，是专业的 dancer， 她绝对上了这个舞蹈了。
对啊，因为他的动作完成要比表现力要好一些。其实，然后是你看的就是一个职场女生或者一小小姑娘在跳舞，像不像就是说一个职工在年会上经过很多排练之后我有这个感受，我觉得这就是一年会，对，热闹有余，专业不足。大家就说，比较业余，不像我说的那么专业。我当时真的是想找个地洞钻起来，就真的是表现的挺不好的。蔡征宇，来，你解读一下你的资料里面是什么？这是一个我对未来的一个期望。这个 APP 呢，如果成型的话，它是一个世界级的 APP。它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概念呢？就是未来。你买一个房子，但这个房子在没盖成之前，您可以通过你自己的操作摆放进去你想要的格局、想要的家具，然后这个平台会给你出一个价格，会根据你的经济承受能力呢，给您这边提供 A、B、C 一个选项，包括未来的配送、未来的工人的施工，将来会有一个虚拟的世界，我们。的每一个空间在这个软件上都会有体现。现实有多远？你有没有意想到？你拿什么来填平这个距离？首先，在10年前我们是没有智能手机的，在20年前我们打电话是拨号的。这么说吧，是，就你觉得这个项目，如果你做到你刚刚说的那个场景的话，你大概需要花多少钱能做到那样？我拿着这个案子呢，我在沈阳的周边呢找了很多的那个装修企业去谈，但是他们呢。已经有了自己的 APP， 但是他们的 APP 都是局限性自己比较小的。这其实不用说了，很多人都会有很好的 idea， 但是实现路径是很多人都到达不了终点的。这个，所以你一定要搞清楚，你今天在这个舞台上，我是求的什么职，我用什么样的强项去匹配我的这个岗位。那么，所以现在你最需要说明的是，我来讲这个 APP 想体现我的什么优势，而不是说我要实现它。第一，我的思想非常。活跃，我平时特别爱思考，然后我经常能给公司提供出非常合理的一些建设性意见。这个跟 BD 这个岗位有什么关系？对呀，跟我们的拓展有什么关系呢？当然有关系了。首先，就是刚才我没有讲到我之前的经历，我之前在私教的时候是月月拿销冠的，然后我之前在做会籍经理的时候，我一个半月，我当会籍的时候，一个半月我卖了10万多块钱的。可是这个跟这个 APP 有什么关系？这是我一个现阶段的一个想法。到了第二环节要选择的时候了，你们俩还有什么话要说？我希望得到一个机会，然后为公司付出我的一份价值。我现在什么都没有，我就是一腔热情，不懂的我可以学，已经熟练的我会继续提升，希望大家相信我，给我一个机会，谢谢。其实征宇的刚才回答能看出他的本质来是一个踏实的人。王蓉看起来一切都很美，但是他太飘，选他如同把钱存进了赌场，你不知道未来会是什么样子。来写下你心目当中最匹配的那个人的名字，来静琪。两个都放弃，徐磊、王蓉、曹岩、王蓉、柳霞，放弃赵小叶、王蓉、杨蓉、王蓉。我是杨蓉，所以我选王蓉。啊，来，李浩洋、王蓉、尹峰、郑宇、马瑞，都放弃，为什么？对。首先我觉得王蓉，你今天我不知道为什么，就我的直觉告诉有点假，包括你有提了将近三次，你说哦是不是又没备好，我知道你可能为这次面试准备了很多的工作，你很想把自己特别完美的一面展现在这舞台上面，但是就是有一点假，这个是我的直觉。那你不觉得你假吗？我觉得我的假，假是针对于不同的工作状态会有不同的方式展现，而今天这是面试，我只是说在这个面试的场合会有点假，并没有说他生活和其他场合。 OK，杨石头老师，你不稳重了，在已经胜券在握的时候，你突然跳出来攻击一个马瑞，其实没有必要嘛。对，没关系。对，而且其实中间有一部分假，确实像杨总说的那样，还是源于你。幸亏他没说自己像棉花，那我们就都觉得他彻底是虚假的了。周思敏、张宇、
郑宇如还有机会啊，如果后面三票都是郑宇的话就五比五打平。来，叶子龙。我不想当绿叶，我想当红花，那么我不想衬托别人，我想体现我自己。如果给他机会，那么我来这又是什么样的？没打平，王蓉。来，李雨欣。王蓉，李群。王蓉，我们两个都是花，只是他说自己是梅花，可能我是一朵喇叭花。每个企业家对于他们想要的花不同而已。我觉得郑宇今天其实你正常的表现并不是特别好，因为你老坚持你的梦想而忽略了你的踏实的你基本功。梦想是很珍贵的东西，不要拿出来轻易的让别人看去炫耀。我觉得今天如果今天郑宇啊少说一点大话，什么世界性的 APP， 它其实是稳操胜券。没错，这其实就怪你。如果我是你，我死活上台，我会拦着郑宇。关键是，就算我死，我也拦不住他。说明你导师做的差呀，人家不信你的话呀，也许对不对呀？我问你啊，你输在一小姑娘手上，有什么想说的吗？我能通过这个平台把我自己展现给大家，展现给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我已经成功了，我个人认为，然后我回去呢就准备开一个出租车，就 OK 了。你开出租车的时候可别跟那乘客天天说我。其实我跟乘客聊这个软件的时候，我做你知道你跟乘客也会聊这个，对啊，行，咱什么也不说了，咱什么也不说了啊，回去好好开出租车，注意安全，好不好？跟你导师再见。水平让更多的人认可我。来写那个给王蓉的薪酬。来，李群，7000，天津。来，李雨欣，8000，北京，对吧？来，老叶，他现在是实习岗。6000，北京。李浩洋，8500。杨蓉，8000，赵小叶，7000，北京，曹岩，8500，北京，来，徐磊，实习是4500，正式是7000。